听广告 ，Action！ 城市搜查线。我最近常常听人分享说，幸福的感觉条件之一就是安静。那除了心灵上所追求的安静，其实生活品质上的安静也是重点哦。你有没有发现，房子里面要安静，门窗很重要，不可忽视哦。我们今天在单元当中呢，就很开心邀请到日本三协及景宏气密窗台南经销商方世豪董事长来跟我们聊聊。在家里头门窗到底要怎么样才能够兼顾美观实用，享受生活品质呢？方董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在很多的问题当中，客户是不是都会想要要求品质上的这个状况？其实我们在买房子大概就是自住客跟投资客，那如果在有品质有品牌的窗户里面，对于本身建筑物的保值跟它的价值都会有提升的作用。那我们要怎么样去挑选？会不会这个部分是常常大家之后才忽然想起来的？没有错，因为其实一开始我想很多的朋友去看建案，可能就是像男主人女主人所在乎的都不太一样。对，有些女主人会看那卫浴啦、厨具啦，那男主人就可能对结构上就很在意的，对，用什么样的建材啦、施工的方法啦，等等。所以我想其实在窗户里面，尤其现在的天气都越来越变化多端，而且台风的也越来越频繁，非常越强。可是你看像那种冷气团、东北季风都会有影响。都有。如果你用好的有品牌的气密窗的话，你就不会觉得室内的温差感觉很凉、很冷这样子。对对对，它会有些保温保暖的作用。通常建商在选择有品牌窗户里面，就会根据他们自己的一个建案的定位。如果在高单价的建案里面来讲的话，通常会选择比较有品牌，而且在施工比较专业的承包商来负责这个案子。毕竟一个建案花那整个预算那么的高，对，那它不容许任何一个失败，造成客诉，也影响它整体的销售的状况。那讲到有品牌，方董要不要介绍你们家的品牌？我们是做日本三协及景宏气密窗。那这两个品牌来讲，其实对于施工团队，他们有很专业的训练，而且要取得证书之后才可以去安装施工。因为尤其在结构体的部分来讲的话，简单，如果说太任意的去施工的话，很容易造成未来墙壁的一个龟裂、漏水的情况。而且地震，像台湾那么地震那么频繁的一个地区来讲的话，如果窗户的结构跟那个主体结构能够采用，比如说像点焊这样子的一个安装方式的话，对于整个结构性是非常的强化的。对。那如果有些比较没有品牌的一个气密窗的话，它可能选择的施工方式就比较简单，那所以会造成未来可能在房子的一个长期的使用之上，会造成刚刚讲的像漏水啦，或者是墙壁龟裂的状况。所以品质好的气密窗，它兼顾像水密性、气密性、风压，还有隔音性。这几个就是 CNS 国家标准里面都有一个很严格的规范。如果要符合这样子规范的品牌的窗户的话，才适合推荐给各位听众朋友。我有一个问题是，我们家比如说买房子，然后窗也装好了，都没有想过一种保固或者是售后服务。对，是不是从来都没有看过人家来检查我们家的窗？买的时候很积极，但是买完之后就好像就是弃而不顾这样子。那售后服务大部分的人的需求性大概有哪些？比如说可能窗户在使用的一段期间之后，有一些比如说使用上的老化了，或者是有些甚至于是家里的小孩把它弄坏的也有可能啊，等等。不论是什么原因，我们第一时间一定会派员来了解，之后给予最适当的处理方法，让消费者再恢复到原来的一个使用的功能。而不会说哇，怎么今天窗户，因为某种原因造成使用不便，
可是呢一直叫不到服务的厂商来做这方的服务，我想这在我们这边是不会发生的。而且岁末年终听说叫厂商是真的啊，确实确实很难，尤其大家现在好要准备要过年了哈，所以有一些家家户户开始清洁清扫了，才发现说哦，原来这个窗户平常没什么在开，现在在开怎么好像开不太动，卡卡的卡卡的。其实很多原因是因为像窗户下面的滑轮还有积了很多的灰尘碎石子等等，让它在开合里面不是那么的顺畅。嗯，它有一些纱窗的可能使用上的积尘老化，都可能想说借由这次过年把它更换清洗。那相关的那个讯息可以在Google 或者是 FB 去搜寻日本三协或者是那个景宏亲密窗。那如果说要拨打电话的话，可以拨打我们公司的06-598-9988来洽询哦。那期望明年生活品质过得更好，享受安静的这个幸福感。如果你们家的门窗有问题的话，就直接的找我们，没问题。三协及景宏亲密窗，台南经销商方世豪方董喽，谢谢，拜拜，谢谢。